近日，在中国官方公布了进一步优化疫情防控工作的20条措施之后，有个别城市传出放松疫情管制的迹象。以石家庄为例，当地取消了公共场合查验核酸报告，但有一段网络视频显示，仍有市民坚持在检测点排队，而防疫人员不断用喇叭劝返。有网友称，当地还有一些场所会要求查核酸，因此还可以看到自费测核酸的民众排起长队。免费的核酸检测点都给取消了嘛，那现在就只有收费的。我们看看这现在排队的，这是排队做核酸，我就给大家看看这个队排的有多长啊。我是骑着电动，速度比较快，所以大家看吧。现在这个政策就是说是放开，但是每个公司的政策又不一样，我相信因为大多数公司还是要需要有这个核酸48小时核酸证明，所以呢才让上班，所以我们也看见有这么多人。对于20条措施出台后中国是否还会坚持动态清零，官媒人民日报15日发表评论，强调坚持动态清零是现阶段中国及时有效控制疫情的最佳选择。与此同时，中国各地的清零乱象还在持续，重庆、郑州、许昌等地均出现了严防死守、层层加码的地方官员，让我们接着来看一看。好，回去，回去，回去，离开，不能在这。直接调走，听到没有？回四川，否则马上公安来拘留你们。你们是涉嫌传播疾病、传播新冠肺炎。我们看到单子就有了。你不是我们儿子，你跟我们来干啥？给我回去！放在马上行政拘留。我社区的，不能拍照人家的隐私，不能拍人家隐私。我拍谁的隐私了？谁的隐私？封控区的隐私均不许拍啊，均不许拍。郑州现在这个样子，就是因为什么样子？就是因为大家不公布。郑州什么样子？郑州的样子需要你来公布吗？你是郑州发布的代言人吗？你公布需要你来公布吗？你有这么大权利吗？我是郑州千万人民的一份子，我有权支持。你让我进去，你让我进去了，明儿我今天要死了，大佬！你现在是有病，你让我出去，我给你录了啊，我已经给你录了啊，叫你扣上我妈的，哥，叫你扣上我妈的。这样听说大村有一例，啊，我领了全体乡亲们。脸面往里扩卖了。而在广州海珠区的康乐村，严厉的封控导致了民众暴动，当局调动了大批警力进行武力镇压。从石家庄传来信号或许是人心思变的表现。公众号作者照相的宋师傅说，无论什么立场的人都不得不承认，防控下的生活有不能忍受之处。不是信号的信号，其实是期待那不可能被触及。欢迎大家通过电报 Telegram 平台向我们投稿，投稿地址请见本期节目的文字简介。阅读更多内容，请访问我们的网站 cdt.media。